直陪在我身边，不许去别的地方。哼，我看见你抱别的小孩了，他有我可爱吗？既然把我带到这里来，就要好好照顾哦。哎，还是在你怀里舒服。哎，别动别动，我要掉下去了。无论到哪里，大家都宠着我，所以你也得宠着我。我让你买那个给我，就是电视里在播的那个。抱我，我要骑大马。哼，我还以为你会给我带好吃的呢。为什么？好像挺舒服。那，你再摸摸吧。呀，我喜欢这个。你快给我讲睡前故事。啊，讲嘛讲嘛。啊，不起不起就不起，要睡要睡就要睡。去哪儿了？我可没在找你。我的名字，哼，才不会告诉你呢。没有点心吃，我不去。给我看好啦。哼，你给我小心点。哼，你怎么还不过来呀？你给我等着，赢的人肯定是我啦。我不管，这个是我找到的，得归我。我不干，用童工是犯法的。毕竟我是金秋怨灵的老大嘛。
Thank you.